台语字真趣味，乡亲啊，今仔日来讲这3字，台语拢念作“龜”，字形正共，真会混唔着去。先来讲这字“龜”，下龜的“龜”，哮喘、气喘病，台语讲下龜，有的地頭講大氣喘。華語的輸不起，台語講輸就去下龜。選舉就愛甘輸贏，像你安尼，選輸就去共讓去共並倒，就是上正講的輸就去下龜。因的政治色呼籲因的黨辦理案件愛照步來，唔通讓人民感覺輸袂起，輸就去下龜。有一句俗語，下龜未論得少，就是沉不住氣，心內有話無講出來真礙拗。伊就是下龜未論得少，大概若到關鍵時刻就破功。閣來講這個龜，翹龜的龜，也就是穩龜。華語講駝背，少年人行路唔通翹龜，行路龜真歹看。有一句俗語，歹得出好筍，好得出龜卵。龜卵就是翹個噗噗的歹筍。無行長的竹仔，發出來的筍仔竟然真水；行長的竹仔所生的筍仔，顛倒是變形歹看。就是咧講，善價底賣出好子弟。富貴人家賣出不少的驚兒孫。若這字龜是將就呆着窩着，我要找無適當的頭路，先暫時共洗碗，佇遮罔龜，賺一寡所費。今仔日的台語字龜，實在真趣味。